本美唇榜揭晓，石原里美登上粉唇冠军。日本女明星的美唇有圆有嘟，还有大嘴吃四方。日本 Oricon 排行榜公布日本美唇女星榜，看看谁的小嘴最受欢迎。第五名是人气女优北川景子，景子全身三 B 包，却有一对丰厚美唇，靠小嘟嘟的小嘴挤上榜。嘟嘟嘟嘟嘟嘟嘟。第四名就是日干女林濑遥，她在日剧《仁医》中古装扮相楚楚可怜，笑起来特别惹人怜爱，靠好感度抢进第四名。广告女星出身的井川遥抢进第三名，挑选者大赞她的嘴唇柔软又厚实，笑起来线条也很美丽。美唇亚军就是日本新生代广告女王吴景孝，她拍过不少化妆品广告，日本人说看广告就会爱上她的唇，靠18岁的性感可爱唇打趴一堆樱花妹，甘拜下风。美唇美女排行榜冠军是，我から見ても本当に綺麗だなと思って、そんな恥ずかしい。讲讲就是日本新生代女星石原里美，本当に魅力的な唇ですよね。她曾被日本杂志票选为最想掠夺的美唇，这回再度夺冠，票选者赞她的双唇看起来粉嫩又滋润，让人看了超想一亲芳泽内。苹果的新闻连我都很想听啊，报道。